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9月24号，星期四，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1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是中国最大的房企恒大到底出了什么事啊？这个新闻呢，跟什么有关系？跟最近在市场上流传的一份文件有关系啊。这个文件就是恒大打给广东省政府的一份报告啊，这份报告题目叫关于恳请支持重大资产重组项目的情况的报告啊。这个报告的对象就是广东省政府啊，时间是8月24号，流传出来的时间是这个星期啊，这个星期开始在市场上流传啊。那么恒大已经出公告，因为恒大是香港上市公司啊，那么香港上市公司消息一流传出来，他就出了公告说这是污蔑啊，说是这是污蔑啊，然后就说已经报警了，他们已经向警察报案啊，说这是污蔑啊。那么我看了这个报告啊，这个报告我看完之后，我认为这不是污蔑，这个报告应该是真的啊。那么这个报告怎么出来的啊？我们不去深究，因为这个报告出来，不知道什么原因啊，无法猜测。但是肯定，我看了这个报告，我觉得这个报告是真实的，这是第一。第二，它深刻地反映了两件事啊。第一件，恒大的问题啊，恒大有问题啊。第二件事情，就恒大在混改中遇到的问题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中国房地产市场的问题啊，这两个问题。那么我们今天就先讲新闻怎么回事啊。这个报告的事件讲的是什么呢？讲的是深圳特区房地产公司叫深深房，这是一家上市公司，而且是个很老的上市公司，深圳的老上市公司。它跟这个恒大地产进行资产重组啊，用市场化的手段来深化国企改革啊。事件是这个事件啊，方式是什么方式呢？这个方式就是深深房啊，深深房就是深圳经济特区房地产公司啊，叫集团啊。那么深深房啊，简称叫深深房。为什么叫深深房？因为它在深圳上市。所有深圳的上市公司前面都加一个深啊，简称啊深，它的公司名字叫深房，所以叫深深房啊。深深房把这个收购什么呢？收购恒大地产，恒大集团下面有个恒大地产，他去收购恒大地产，然后呢，恒大集团再去控股这个深深房，这样的话呢，就等于把恒大集团的资产注入到深深房，然后呢，恒大再成为深深房的控股公司，然后恒大就通过这个方式在 A 股上市。因为恒大集团是在香港上市，它没有在国内上市，那么他就很想在国内上市。他在2015年的时候啊，2015年发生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在房地产市场啊，就是万宝事件。2015年，万宝就是宝能地产啊，就是姚振华，他老板叫姚振华。姚振华呢是潮州人啊，他去收购万科。万科呢也是深圳的公司，其实都是深圳公司啊。那么然后就发生了一系列的股权争斗啊。万科的老板，万科的控股股东是华润啊，华润是央企。华润呢原来是这个经贸部的直属公司啊，就是专业的在香港的直属公司，是一家很大的央企。然后当年是1994年，这个万科呢是中国房地产市场中的一个旗帜啊，这个王石啊，把万科搞得非常的好。
都眼红。94年呢，就这个叫什么君安啊，君安就发起一个就是也是一个收购他的运动啊。后来这个王石呢就去找谁呢？找万科啊，万科就入股他，成为这叫什么？这个华润就成为万科的大股东。然后2015年呢，这个宝能一看上了这个万科，宝能也是地产啊，看上万科，他资产规模就更大，他去收购万科。收购万科呢，中间呢恒大还掺和一下，最后万科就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深圳地铁把万科的股权买下来，它变成了深圳的一家国有企业下面的资产啊。那么万科就是其实恒大当时也想收购万科，也想借壳上市，但是没实现怎么办呢？就找了谁？深深房啊，深深房在深圳，它是深圳的这个国企啊。那么在深圳有很多地，当年呢，它的业绩就不大好，不理想，就谈合作就这个恒大就想了一个这个方式，用这种方式借壳上市啊。这个想法还就是双方都有点好处啊，就是这个深深房呢，通过这个制度的改革优化，能提高它的资产质量啊。当然恒大借这个深深房在国内 A 股上市就是一个目的，只有一个目的，融资。那么为什么又要打这个报告呢？这个报告就是2016年签的这个协议啊，但是到现在还没完成啊，没完成呢，这个一拖了4年，恒大拖不起了，呢就打报告啊，打报告给省政府。你看这个深圳房是深圳的市属企业，恒大打报告给广东省啊，这有点像告状的意思啊。但是基本上你可以看，可能他在深圳市解决不了这个问题，那只能是找省政府啊。但是这个报告的刺激点在哪里？这个报告刺激点不是这件事，因为这个事其实大家都知道啊，在地产业界都很清楚这件事。他在报告的第4点讲了一个问题，他说如果恒大地产这次重组不能如期完成，可能会引发一系列的系统性风险啊。这个系统性风险是什么呢？他讲了几点啊。第一点，恒大地产资本金会大幅减少，现金流断裂啊。如果不能按期完成重组，公司在2021年1月31号前要偿还战略投资者1300亿的资本金，再加上137亿的分红。那也就是说原来是投资啊，原来投资1300亿会变成负债，就是说这个投资会变成负债，那么资产负债率就会攀升到90%以上，可能会导致恒大地产，不是恒大集团啊，恒大地产资金流断裂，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恒大地产现金流断裂呢，会导致恒大集团无法偿债，从而引发系统性的金融风险。他为什么这么说呢？他说到2020年6月30号，恒大集团有息负债8355亿啊，那么涉及银行类金融机构128家，借款余额是2323亿，其中境内金融类银行类的金融机构171家，借款是2163亿。那包括什么呢？包括民生银行、农业银行、浙商银行、光大银行、工商银行、中信银行啊。然后呢，非银行类的金融机构121家，借款借了多少呢？3684亿。
那是谁呢？光大信托、山东信托、外经贸信托、中航信托、中信信托。然后国内的债券496亿，境外债券1852亿。那么如果恒大地产不能按时完成重组，那么它就会引发银行、信托、基金、债券交叉违约啊，产生系统性金融风险啊。这个话说了起来呢，好像有点吓人啊。那么其实如果真的恒大出现了债务违约，他说的这件事情是有可能发生的啊，有可能发生。那么这是第二点，第三点，他呢就是说啊，他说我这个影响很大的，如果我不完成这个交易的话呢，严重影响上下游企业的正常经营。那么公司上下游企业有8441家上下游企业啊，房地产是这样的啊。那肯定，如果恒大出了问题，这8000多家企业肯定是要出问题的啊。然后呢，他还把这个事情再放大来再说。恒大集团在全国有这个792个项目，覆盖229个城市，在建工程1.23亿平方米，公司员工14万，就业就是说跟他有关的这个产业链就业317万，那么直接影响的就业是330万。然后还有204万业主还没交楼啊。那么如果恒大集团出问题，会影响社会稳定啊，这就是还会出现大规模的维权啊等等啊。意思是什么意思？报告很简单，希望省政府帮忙把我们这个资产重组这件事情推动下去啊。这个恒大整个报告就是讲一件这样的，但是他在第4点，意思就是说啊，你说你也不能说他是要挟啊，但毫无疑问，恒大集团面对一个资金链的问题，因为跟这个资产重组有关系啊。那我们今天就讲讲这个恒大的这个故事啊。恒大是中国最大的开发商啊，或者是这个我们叫发展商啊。那么房地产公司啊，总部在深圳，原来在广州，后来搬到了深圳啊。那么1996年，老板是许家印，在广州成立创办，他什么都做，连水都做啊。这恒大集团啥都干啊，从足球队到这个纯净水什么都干啊。项目遍布200多个城市。恒大集团是2016年这个进入这个财富的世界500强。2020年全球排名是152啊。那么恒大老板许家印2017年的中国首富，那么今年的这个全球富豪榜排34位啊。那么恒大最出名的是什么？恒大最出名就是2件事，第一个就是他的债务啊，就是说我从我听说，好像还是有点虚吧，这个焦距是吗？可以吗？清楚吗？看不清楚，我觉得好像这个焦距有点不大对啊。恒大，我看一下，好像是有点焦距有点不大对。OK， 不管了，继续说吧啊。恒大从进入大家的视线开始，它就2件事情啊。第一件事情就是债务啊，这恒大就是不断的资金链要断的样子啊，这是恒大第一个有名。第二个有名什么？第二个有名就是降价卖房啊，全国降价卖房啊，这是恒大很有名。降价卖房的原因就是因为资金链要断啊。那么现在他又在降价，7折还是几折卖房？他的债务的情况他说有息债务营额是8300多亿，但其实他的总债务是超过1万亿啊。
恒大的总债务是超过1万亿。那么12个月要偿还的债务是将近4000亿，12个月1年内要偿还的债务，公司的现金只有1400亿啊，那么所以他要降价卖房啊，原因是这样啊。那么先说这里面是什么？这件事情首先我们要把这件事情的性质要定一下。这件事情是件什么样的事情？这里面呢有个关键点，关键点是什么？就是1300亿。我刚才念了，可能大家没太留意啊。1300亿，他签了一个战略投资协议啊。战略投资的协议是什么？就是这个战略投资其实是个对赌协议啊，就是他借了1300亿给这个恒大地产，前提是什么？恒大地产在2021年1月之前要在 A 股上市，它在 A 股上市，那么这个1300亿的这个战略投资呢，就变成资本金，就跟着一块上市。如果在2021年之前，这恒大地产没有办法上市，没有办法上市的后果是什么？这1300亿就由这个战略投资变成了债务，还得把利息还上，这是个对赌协议。许家印就很喜欢搞对赌协议，就是玩的都是心跳。我印象中2年前他跟摩根斯丹利有个对赌协议啊，那一次对赌协议是他的股价的问题，2年前不知道3年前我忘记了啊。许家印有很多次这种对赌协议，都是心惊肉跳，所以这个恒大的这个股价波动很厉害，跟他的这些对赌协议有很大的关系啊。那么如果恒大地产没有办法在 A 股上市，这件事情对恒大地产的影响就非常的大。恒大地产你要知道是恒大集团的核心资产，如果它资金链断裂，恒大集团毫无疑问会断裂啊，所以它的压力就非常大。这件事情的核心是什么？是跟什么有关系？就是跟这1300亿战略投资的对赌协议有关系，是从这里来的。这件事情的起源来自于这里啊，所以否则的话，他不会有这么大的压力，说我非得赶紧去完成这个资产重组。资产重组的目标是什么？把恒大地产在 A 股上市。那么这是一个啊，这是一个。那么现在的问题来了，为什么这个深房跟恒大地产的这个资产重组实现不了，或者是为什么拖了4年？这件事跟什么有关？大家知道混改都是跟什么有关？跟国企有关。跟国企的事儿呢，这里面就有2个不确定的因素。第一个不确定因素就是官，他是官，他会翻脸的，就跟政府政策有关系。第二个跟什么有关？跟人有关系。谁坐在这个位置上，你跟他关系怎么样？关系好办，关系不好没弄好，那就不好说了。所以这里面就有很多的不确定性，很多民企参与这个混改都混在里面，混死啊，就是死掉了。就像那个什么汇源果汁啊，大家熟知的汇源果汁就是参与这个央企的混改中石化，结果死在里头了啊。那么这个恒大是什么情况？我们先说这个标的深房啊，深房全称叫深圳经济特区房地产集团股份有限公司啊，深圳上市，有 A 股有 B 股啊。那么国企，它的大股东是谁呢？它的大股东是深圳市投资控股。深圳市投资控股是深圳国资委拥有啊，深圳投资控股拥有它63.55%的股权，就是深房啊。也就是说，恒大的交易对手是深圳投资控股。那么当初呢，这个深圳投资控股呢，当初的经营状况也不是特别好，实力没那么雄厚。然后深房呢，
它股价也不好，然后它经营还亏损啊。虽然它有很多地，但是你知道国企啊问题很多啊。那所以呢，他们愿意重组。2016年签的协议，2016年签的是什么呢？2016年签了10月份签的啊，重组上市。但是呢，这4年过去了，这4年过去，这个情况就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发生2个大变化。第一个大变化，深圳房价翻倍不止了吧？啊，深圳房价翻倍不止。深圳房原来的房子可能原来卖2万，现在卖4万，你想什么情况？它资产规模一下就不一样了。它原来有的地，原来那些地，它原来值10个亿，现在可能变成20亿，甚至变成30个亿都有可能。它的资产不一样。然后这个什么呢？这个叫什么？深圳投资控股，它情况又不同了。深圳投资控股，它原来只是一个单一的这个控股公司，现在变成了一个3家控股公司合资，然后就合资变成了一个什么呢？它的注册资本已经达到276亿，它总资产已经变成一个多大的公司呢？7100亿的公司，就是深圳投资控股，它变成了一个巨无霸。年营业额已经达到了2000亿啊，利润达到260亿，是一个这样的公司了。所以呢，你可以看3年过去之后，这个深圳投资控股的规模一下子大了，然后深圳房本身的资产状况好了，而且它不仅是资产规模增加了，而且它的盈利状况，你看我看一下这个盈利状况，盈利状况就更好了啊，扭亏为盈啊。好，那这样一来，这个力量对比就发生变化了。这3年来，这个恒大却出了状况，出了什么状况呢？恒大这第一个，恒大融资困难啊，它有3个问题。恒大比以前衰弱了，恒大比3年前要衰弱了。这原因是什么？第一个，国内融资困难，海外融资更难啊。那么你看哈。海外融资困难，国内融资困难我们就不说，我们先说海外融资。就是恒大经常在此之前呢，他经常在海外融资啊，海外拿到，因为海外利息低啊。但是这些年海外融资越来越困难，为什么？因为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国内的房地产公司的经营状况，海外越来越警惕。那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大家对房地产类的资本，特别是这些高负债的这些房产公司，警惕性越来越高。我印象中，我见过一次这个恒大的一个债券的发债的这个利息达到多少？13厘啊，13厘呢是很可怕的一个利息水平啊。所以恒大第一个，它这3、4年来，它恒大的实力衰弱的原因，第一个海外融资困难，第二个原因是什么？第二个原因就是监管层对这种杠杆收购越来越反感，就没那么支持啊，没那么支持。最要命的是第三点，这个住建部、人民银行啊。然后这个开了一个什么会呢？开了一个8月20号开了一个会，叫重点房地产企业座谈会，召集了全中国最大的12家房地产公司去开会，宣布什么事情？宣布房企融资新规定，3条红线啊，这3条红线过了，这3条红线的就有不同的待遇。那么这3条红线是什么呢？第一个，资产负债剔除预收款之后的资产负债不能超过70%。第二个，净负债率不得大于100%。第三个，现金短债比不得小于1。然后呢，他就把这个住建部和人民银行就把这个中国的房地产公司分成4档，叫红、橙、黄、绿4档，按照不同的负债的情况分成4档。第一档是红档，红色这一档，
红色这档有个规定，就是你只要这三个指标都过了线，那你就是红档。你要是红档的话呢，你就不能够增加新的债务，就是你不能借新钱，你可以借新还旧，可以，就是你比如说你借了一万亿，好，你就只能借1万亿，不能增加，1分钱都不能增加，银行不能借给你，这就要命了。刚才我们不是说它有1300亿的战略投资，1300亿战略投资怎么还？它现在那边还一大堆的窟窿，就是已经到期的，我们刚才讲的，他还不知道怎么还呢。现在在全国打折，为什么全国卖房打折的原因就是他现在赶这个，但这1300亿还不知道钱在哪儿呢，那怎么办？那就等于他把他的路给断了，就是这一头海外融资成本越来越高，也越来越困难。国内这一块3条红线一出来，恒大首当排第一的就是恒大。恒大怎么办？所以恒大其实是把宝压在了哪里？压在了这个资产重组上。资产重组，它才能够把恒大地产在 A 股上市，他还指着他在那继续融资，解决他的资本问题。那结果是什么？结果这3条红线一出来，他这条路借钱是借不到了，那融资不完成的话，他就没办法搞了。这就是恒大给广东省政府打报告，希望推动这件事情完成的原因啊，整个来龙去脉就是这件事情。这件事情深刻地反映了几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就是混改的风险极大，非常大啊，就是说这里面有无数的坑啊，无数的坑，人事坑，然后这个国有资产的这个政治风险的坑，还有什么？还有诚心挖坑埋你的坑，就是里面就是有陷阱，就是要把你装进去的，等等，无数的这种坑，这是一个混改，其实有非常大的风险。对于民企来说，很多民企是看着什么呢？哟，这60亿的资产，他说30亿就可以买，我按30亿计价入股，哎呀，这个赚大了。这很多人是看着这个，觉得是块大肥肉，就一头扎进去啊，一头扎进去，你可能就是直接就现场活埋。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房地产。房地产的这个监管，这个风是，就是说3条红线是怎么来的啊？3条红线的问题是从哪里来的？3条红线从哪里来？我们就要从这个整个经济的态势来分析，就是说为什么人民银行和这个住建部要搞一个这样的东西出来？搞个这个东西的目的是什么？目的只有一个，控制资金往这个开发商的这个流动。控制开发商的流动目的是什么？2个目的。第一个，控制金融风险。郭树清之前有一篇文章啊，其实讲得非常的清楚，他们的研判其实中国的这个管理层啊，经济管理层研判金融风险来自于2个地方，一个地方是中小银行，一个地方就是房地产。房地产开发商是个风险，其中一个风险。开发商他们认为控制资金流向开发商是控制金融风险的手段啊，因为减少它的负债率啊。但是其实呢，他管理层经常做的事情，他看到了风险，但他也引发了风险，就是P2P 就是这么来的。P2P 觉得啊 P2P 这事儿有风险，我们要进行控制，结果它的控制呢就变成风险本身，就是雷暴，不断的暴雷，就是由控制 P2P 金融风险这么来的。所以实际上呢，本来这件事情呢可能不用这么发生，就是说雷暴可能你报个一两百次啊，可能你不管它，就是让它持续收缩啊，但是不去
不去挤爆它，可能也就是发生100-200次，结果他就去挤它，一挤的结果是什么？发生了1-2000次，这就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现在的情况是什么？郭树清的文章讲得很清楚，房地产企业的高负债也是风险，那要控制，控制就出来一个3条线，3条红线一出来，整个银行对房地产的这个贷款就开始收缩。当然它控制金融风险还有一个目的，就是说控制对开发商的这个借贷还有一个目的，就是控制房地产盖房子的速度。为什么？怕房价跌。这是两头，就是一箭双雕，大背景就是这个背景。那么这件事情怎么收场？这件事情收场有点难，因为这件事情我估计报告是1个月前打的，8月24号打的报告啊。那么现在露出来有2个可能性。第一个可能性就是省政府没理他，这个恒大就把这报告捅出来，造成社会影响，你管不管？你要再不管就捅出来啊，就大概可能有最大的可能性是一个这样的可能性。因为像这种级别的报告，你说这个一个秘书拿到外头去给大家看，这可能性是很少啊。那这种报告要流出来，也就是要么恒大流出来，要么就省政府那边流出来的可能性更小啊。所以从这个情况来看，有可能是省政府不管，那恒大就破罐子破摔给大家看，反正恒大资金链要断裂，这个基本上每2年传一次吧，所以对恒大来说，这也是习惯了，传他们资金链断裂的问题。那可能性最大的就是省政府不管，恒大把这个报告弄到市场上去啊，那么市场一个传闻，那肯定北京那边系统性金融风险现在是最大的政治啊，在中国来说，现在是最大的政治。那他一说我们会引发系统性金融风险，那可能是希望北京那边介入这个事情，可能性是这样，最大的可能性。有没有别的可能性？一不小心传出来也有可能啊，我们不能够穷尽所有的可能性啊，但是这个可能性不大啊，大概就是这样。那么现在就看这件事情会不会引发一个风潮啊，引发一些风潮啊，我们观察点在这里啊，好不好？啊，我们今天就把这个主题就讲这样啊。总结一下，恒大把恒大的这个打给省政府的报告流传到市场上来，让大家关注什么？关注2点。第一，房地产企业的负债的问题啊，房地产企业负债的问题其实由来已久。中国的企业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情况啊，一般的企业是1块钱做10块钱的生意啊，比如说这个工厂啊，这个贸易公司啊，实业领域，大概1块钱做10块钱的生意啊。那么这个金融企业1块钱做100块钱的生意啊，金融企业这些什么借贷啊，这些1块钱做100块钱的生意。房地产公司是什么？1块钱做1万块钱的生意啊，1000块钱的生意啊。中国房地产公司就是1块钱要做1000块钱的生意，所以你看房地产公司讲很有钱啊，你看资产规模都以千亿上万亿这么数啊，但是你找一家房地产公司问他借个200万，拿不出来。房地产公司的钱还没到账，都已经有10个去处了，所以房地产公司没有一家房地产公司是有足够多的现金的。都是没现金，都是没钱啊，永远没，不管是谁都没钱。为什么？这跟中国房地产市场的特点有关。中国房地产公司他们互相竞争，他们的竞争不是盈利的竞争，中国房地产公司的竞争全是规模的竞争。只要我规模足够大，我1分钱不挣，我一样能够在市场上呼风唤雨。所以中国的房地产公司永远在收购项目、拿地不断的投入
而且你要知道拿一块地投那几十亿上百亿的投入，就是这样子啊。所以房地产公司永远缺钱，永远在缺钱，永远在找钱。所以房地产公司最重要的岗位是什么？财务总监，或者是管财务的副总裁、副总经理，就这个岗位是比什么岗位都重要，甚至比拿地的岗位都重要。只要你有钱，就能拿得到地。所以中国房地产永远在找各种各样的钱，这个银监会也好，人民银行也好，想尽一切办法赌这个钱不往房地产流动，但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他们永远能找得到钱，因为他比你人多，比你招多，办法多啊，这是一块。另外一块是什么？就是说房地产会不会产生系统性的金融风险？所有的房地产公司，越大的房地产公司，它的资金链越危险。因为我说他是1块钱做1000块钱的生意，一不小心买的一个项目是一块钱做1万块钱的生意的项目。对，就是这样。你去看房地产的收购项目的收购，那都是房地产的公司的老板都是那种处于狂热状态。所有的房地产公司的老板都处于狂热状态，因为他们在进行规模的竞争，所以房地产公司绝对是有金融风险的绝对是有金融，一不小心资金链断了就完蛋了。但是呢，这些年来中国房价持续的在涨那么资金的这个持续的往他们那流动，这个挡都挡不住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混改正在消灭民企混改会消灭民企，就是国有企业的利用混改对民营企业的这种蚕食最后把它拖死大概就是这样，好吧？好，我们今天的主题就讲到这里，我们下面就进入互动在进入互动之前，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请大家不要聊天那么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那么我还是如果有这样的新闻，我还是喜欢讲我们的财经新闻。财经新闻其实也是蛮好玩的因为里面涉及到人们最关心的2个东西。第一个东西就是财富第二个东西就是人性人性是很难克服的好吧 ？OK， 我们进入互动看看今天大家有什么高见。明谢露露王，谢谢，很久没赶上直播了，今天请王老师来个 Big Mac 套餐，我要减肥。希望王老师身体健康，谢谢你。Mika 卡，谢谢。Pine Tree， 谢谢王老师高水平的节目，谢谢。Crane， 谢谢。好，情况就在刚才，恒大出来辟谣，说重组的事情是造谣，已经报警。王老师怎么看？当然一定要报警这个肯定要报警这个我的文件都放到外头去。重组事情不是造谣，重组事情早就有这件事情早就已经发生了这个重组这件事情不是造谣，他讲造谣的是那个文件是造谣那么但是我看这文件不像造谣，因为他讲的全是事实，没有什么虚构的东西。第一，重组没有发生，没有完成拖了4年。第二，这个恒大它的债务基本上这是公开的，恒大上市公司它公开的，都是事实我不觉得他报警不一定是讲的是这个报告的内容是假的，他报警可能是讲我这个文件流出市场影响很大，他可以报警，这个我觉得没问题所以他报警并不会影响我们对这份报告的判断我认为这个报告是真实存在的观点，恒大搬去深圳成立恒大人寿，就印证许家印想靠金融补恒大地产的窟窿
恒大成立人寿呢，当然就是想学这卖这种万能险，通过万能险来融资啊。但是我觉得万能险已经这个已经被堵上了，万能险已经做不了了，因为那个上次那个谁，哎，我一下嘴边上忘记了啊。邓小平的孙女婿的那个前孙女婿的那公司叫什么来着？哎，我这一下嘴边上啊忘记了。万能险那就叫万能险啊，不是宝能，安邦对，是安邦。吴晓辉他的人寿就是安邦人寿，就是通过什么？通过卖这种万能险，然后把这个安邦人寿做大，然后用安邦人寿去收购资产，这是吴晓辉的做法。那么恒大这个许家印也想这么干啊，所以他把这个总部从广州搬到深圳，是不是这个意图我不知道，但是肯定跟这个有关系啊，跟这有关系。观点：中国的债务暴雷一共有3块，金融市场、基建，就是中国的企业债啊。那么还有就是中国的企业债，金融市场主要是银行、信托、基金构成，基建债务主要是地方政府跟中央债，企业债就是恒大、万达这样的。这是行家，很对，非常正确。提问王老师，地产保价会不会成为另外一个保路运动？保路运动，你知道保路运动保的是什么吗？四川地铁，四川铁路。保路运动，地产保价是什么鬼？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再跟我说一下好吗？地产保价我第一次听说啊。情况，汇源果汁崩溃的根本原因是计划卖给可口可乐以前大量负债扩张，结果商务部不批准，大量不良资产，投资不能产生效益，参与中石化混改，后来是雪上加霜。我曾经在汇源果汁工作一段时间朱理星在卖给可口可乐之前做了很多的化妆工作啊，把汇源果汁这里搞一点，那里搞一点，补充啊，把这个场面撑得很大，因为他卖天价嘛，卖天价你肯定要把场面撑起来，场面撑起来肯定是成本的嘛，对不对？大家知道撑场面嘛，那肯定要成本，就花了一大笔的钱，其实卖不成也没事，其实汇源果汁慢慢消化这个成本也没关系的，其实。因为汇源果汁在中国果汁市场还是老大嘛，但是呢，这还是人就是不能贪。中石化就是来，这个我这里有好处啊，给你上一下上去30亿，后来最后变成了50亿。大家要知道，做实业都是没有现金的。你这30亿、50亿一下就把这个汇源果汁给掏空了。做实业呢，它去滚动，不断的在滚动，其实没多少钱。就是说，现金它资产规模可以很大，但是没什么现金。你上来拿现金投30亿、50亿这么投，那就基本上把这个汇源果汁给搞翻了啊，基本上这样。提问老师，中国企业负债率高和政府负债率高对于金融风险是一样吗？政府虽然负债高，但是资产也多，但是企业会有大量的资产吗？中国的资产，我们通常来说，从金融的角度来说，我们负债通常是分成3个部分，一个部分叫政府部门，一个部分叫企业部门，还有一个部门叫居民部门，就是3大块。居民部门大家知道，就是居民负债，其实。一个国家的总负债是由这3块负债构成，那么无论是居民还是企业还是这个政府，负债率都非常高。最高是什么？最高是企业非常高负债。
那么企业负债高的原因是什么？企业负债高的原因是经济一直在上行。过去20年，中国经济一直在上行，中国的企业可以一直在借钱，因为愿意借钱给他，因为市场在扩张。经济上行意味着什么？市场在不断的扩张。当市场在不断的扩张的时候，企业也在不断的扩张。企业扩张怎么扩张？那当你企业扩张的速度超过你资本积累的速度的时候，你怎么办？借钱。那当然你的盈利扩张，你只能是10%、20%，你了不起30%的增长吧。但是你资产的扩张可能是一涨10倍，那你怎么追得上？那都是借钱。所以中国企业的负债的水平，我不知道算不算世界第一嘛，也差不多了啊，这是第一个。那么金融风险就企业债、企业违约、债券违约的情况，今年已经发生了200多亿了啊，200多亿。这还是讲的是外债，内债我不知道，我没看这数字啊。那么今年的金融风险，刚才前面的网友说过，企业债是一大块，政府这一块呢，地方政府的负债也是非常的高。我们经常讲拉美化讲的是什么？中国经济就会慢慢的出现这拉美化的情况。拉美化的情况讲的是政府，讲的是3个条件。第一个，经济增长缺乏增长动力，这是第一个。就是经济增长可能1%、2%、3%啊，或者是甚至负增长，这是第一个，经济增长不行。第二个，政府负债很高，政府还利息已经吃掉了一大块的财政收入，这是第二个，这个已经发生了啊。第三个，政府动不了，整个的国营经济由于债务的庞大的压力，它没办法。他的钱都拿去还债了，所以他动不了，基本上就是经济一潭死水，大体上就是这样。拉美化讲的是一个这个情况，我觉得中国经济会慢慢的步入拉美化的情况啊。观点看来，前一段时间恒大拼命的加快造车速度，就是为了赶紧抛出一个卖点，然后尽快的融资。没错，恒大所有的，我觉得许家印脑子里一睁眼，脑子里就蹦一个字钱，许家印应该是这样，一睁眼就是钱，直到他闭上眼睛睡觉，这个字就在他头顶上，天天在找钱，天天找各种钱啊。情绪个人以为 CCP 根本不怕实质性的战败，因为根据 CCP 在韩战期间和战后的宣传手法，即使热战战败了， CCP 仍然可以利用宣传系统对内说 CCP 胜利了，老美求饶，所以双方才和谈，胜利依然在 CCP 一边。而为了防止走漏战败的消息，所有一线士兵，尤其是俘虏，估计都将永远得不到重用，有意泯灭在14亿人口中的最底层，永远没有发生的机会所以所有的独裁政权，他们都有一件事情，有一件事情，他们一定是同时都在做的，就是控制舆论就是不让大家知道真相是什么所有的独裁政权无一例外会干通这一件事情情况出差新疆1周的见闻，检查站不再查身份证，首先测体温，接下来人脸识别。记得2018年去的时候要扫描身份证，习总书记的巨幅画像比国内多很多，跟少数民族老人合影很多，党宣传海报也比国内多，就是不用扫身份证了，直接扫你的脸就能把你扫出来就是人脸已经进入数据库了提问：临近冬天，欧洲疫情第2波汹涌来袭，现在政府两难，不封锁医疗系统可能不堪重负，封锁的话经济又不堪重负。王先生个人对这种情况有什么看法？可能会最后还是会封锁
为什么？因为医疗系统崩溃的话，后果是政治性的后果，经济的后果也很严重，但是可以往后延，所以医疗系统崩溃才是所有国家都要避免发生的事情。你想一下武汉，你就知道，不能够出现医疗系统崩溃。所以我觉得最终还是，当然这个封锁你有很多方式嘛，就有很多方式。封锁的目的是什么？就是让这个峰值不要出现超过这个医疗的承受能力，让这个峰值压平，但是时间会拖长啊。那么这样的话，对经济会有很大的打击。但是我觉得现在，如果他用封锁的方式把这时间再拖到现在已经9月中了嘛，9月底了吧？那么再有2个多月、3个月、2、3个月的时间，估计那个时候疫苗就可能有机会出来有机会出来。所以我认为欧洲肯定是要做封锁的，最终是要做封锁的，因为疫苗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观点不可能去救恒大，如果救一家，无数家就上门来。那些大房地产商每个后面都站着主席台上的，不救怎么办？不救万一真的倒了呢？那可能真的有金融风险了。所以我觉得我判断是会救。你想一下，恒大在做这个动作之前，第一，打报告的时候他有没有选项？对恒大来说有2个选项，他当然要评估2件事。第一件事情，他现在在7折卖房，甚至可能会打更深的折，就前提是他要通过市场回笼资金，他要评估一下他能回笼多少资金这是第一个评估，就是说他要做一个预期，最高他能回多少资金，不管打多深的折扣。第二，最低他能这个最高最低他得做一个预期，这是第一个他要做的动作。根据他这个回笼资金的规模，他判断一下他资金链断裂的可能性有多大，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就是找钱，他还要找很多的战略投资者，各种战略投资者就借钱10亿、100亿这么借，他能够融多少钱回来？因为债是在那里现实发生的嘛债他要还的债，什么时候到期多少，他得把这些对上，最后做一个判断，我搞不搞得定？他有可能搞不定，他就打报告；有可能搞得定，他也可能打报告。那么他打报告有2个可能性，一个就是他搞不定搞不定打报告；第二个，搞不定的可能性可能占到60%，他可能打报告。这2个可能性都存在，就完全搞不定打报告。那么这里面就是还有一个可能性是什么？就是跟1300亿的那个投资者商量，我能不能再往后延一下那往后延，如果对方不同意，他也没办法，他肯定要给对方一些好处，这个好处让他吸引他同意往后延。如果往后延对他来说有帮助吗？有帮助，但是不能解决所有的问题，因为他有很多债要到期的。所以这里面就是恒大肯定要做一个预判，就是他资金链断裂的可能性有多大。这决定了什么？决定了他第一个打报告，第二个他在打报告的时候他已经做好了准备，是要把这报告泄露出去还是怎么样。他做的这个动作肯定是不是一个单一的动作，他肯定是一系列的准备，应该是一个方案。那么这个方案涉及到省政府不管，我该怎么办？省政府不管，那我就泄露出去让这些人捅到天上去，会怎么样？那我后面要怎么样配合？就在北京要找什么人？等等等等，这里面就有很多的操作了，我们就没办法预判。但是毫无疑问，通天是其中一个选项是这样。如果通天
如果政府一定不救他，他就没必要打这个报告了，也没必要去通天了，对吧？肯定是有可能性，他才会做这个动作的啊。观点：感觉深圳市政府不会管这个烂摊子，如果批准了恒大上市，那万达也想上市，房地产企业后面都有巨头，你是金刚腿，人家是铁头功啊。都是上市公司啊，没有不上市啊，只是恒大选择了先在海外上市，他当时没有选择在国内上市啊，这个不是这样的，没有烂摊子啊，这件事情不叫烂摊子，这是什么？这是恒大和深圳国企掰手腕，他们在掰手腕，他想收购他不想收购，他原来跟他签那个协议。这个协议是一个重组方案，那么形势一发生变化，国企觉得我比原来大了，我情况比你好，我不想再按照原来的条件跟你合作了，都是有可能的。国企不认账这个事情太正常了，好吗？这不是烂摊子，大家别以为这是烂摊，不是烂摊子啊。观点：恒大说的很对，恒大出事，上下游都会受到很重大的影响，同时变相影响其他地产商的信用，并造成银行体系的封预警，影响信用传递。同时，恒大外债高企，如果无法偿还外债，进一步影响国内企业在海外融资的信誉。去年包商事件历历在目，恒大的影响会比包商更大。强国上半年 GDP 全靠房地产，如果恒大倒了，以后谁拉 GDP？观点：上一期节目提到民主与专制的选择，我碰到的很多人都说中国不适合民主。我举台湾的例子，他们就说，你看台湾立法会天天打架。之前我一直不得其解，后来我想明白了，那就是夏虫语冰。这些人没有活过一天民主生活，也没有感受理解过台湾人的想法，他们接受这种洗脑思路出发点其实就是自私，希望自己的小小利益得以存续而已。说到底就是普通人，说到底都是普通人。中国不适合民主这件事情，我觉得不值得一驳啊，因为讲这样的话肯定是别有用心的啊，因为我不相信他真的这么认为啊。有没有大部分人这么说的人，我觉得都是他心里很明白，只不过呢，他觉得这么说，他心里觉得有安全感仅此而已啊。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人他讲话言不由衷，尤其是中国人啊。中国人讲话，从他嘴巴里听到的话，能有30%是他真的是这么想，已经是很高的了啊。所以，你也别把他太当回事儿，因为真的是这样，言不由衷，70%以上啊。问题：很多人很多年以前认识一个中科院的中美关系研究院，感觉水平很高，但是最近2年，国家为什么选择胡锡进、陈平、张维为这些人出来站台，多丢人啊！这些人都是什么人啊？这些人都是领导爱听的人，领导爱听这种人的话啊，金灿荣啊这些啊，说的多爽啊！双赢是什么？我赢2次啊，那这面子多牛啊！这个，所以这些人出来的原因就是爱听这些话的人的领导，他就这么点出息啊。观点：中国人的饮食结构有很大的问题，淀粉类、碳水化合物摄入太多，而动植物蛋白摄入不足，少吃米面，多吃蛋白肉奶。人体不需要那么多的碳水，对血糖和心血管都不好。地中海饮食就很健康。OK， 建议小熊猫可以放在 iPad 支架背后，面向观众更显可爱。OK， 好，明谢姥姥王，谢谢。喜欢听王先生讲财经、长知识，比较不喜欢美国政治的议题，因为大家都有定见，会吵架，有人喜欢泼脏水。OK， 黄增培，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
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我也希望以后多讲讲我们的财经啊，如果大家喜欢听的话啊，当然也要新闻能够配合，好吗？好，谢谢大家，我们下个节目再见，谢谢。